武林有娇气，由李弘毅、黄日颖领衔主演的古装爱情武侠剧。该剧改编自白泽的同名小说，讲述了李弘毅饰演了外表谪仙般高冷俊美却嘴毒心软的风华谷孤注神医白月，与黄日颖饰演的武林第一冤大头屡次复活并失忆的妖女叶希，两人因缘巧合之下结下了互怼互爱的奇妙情缘，生性善良立志成为一代女侠的女主对武林和爱情抱有美好的幻想，然而却不懂人心险恶，竟已在遭到利用、欺骗和背叛期间，幸得神医男主多次相救，一路上默默守护，生死与共。经历了一切种种，两人相互结伴，携手弘扬武林正气，仗剑天涯的武侠爱情故事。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待后续有更多的消息，我们再另外介绍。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